台湾搜救队在第一时间就前往了土耳其地震的当地来进行搜救。而就在台湾时间今天凌晨5点37分，传来了令人感到振奋的好消息，因为呢，搜救队他们利用了摄影机以及这种生命探测器来搜索之后呢，就发现在一个水泥梁柱底下发现了一名生存者。发现的时候呢，他全身都被这个水泥块给紧紧压住了，只有一只腿是露在外面的。可是呢，还是意识清醒，可以跟救难队员对话。目前，台湾搜救队正与土耳其当地的搜救团队 AKUT 一同抢救当中。台湾时间今天凌晨5点37分，传来振奋的好消息。搜救队利用摄影机以及生命探测器搜索这一块水泥梁柱下，发现了一名生存者。透过搜救队使用的摄影机可以看到，这一名生存者他遭到水泥梁柱紧紧压住，只有露出一只脚在外面。而搜救队员利用生命探测器搜索，确认他生命迹象稳定，而且能够清楚地与搜救队员对话。目前，搜救队员正在积极地进行挖掘当中，而医疗团队也已经即刻进驻支援。总统蔡英文在昨天下午跟第一批抵达土耳其的台湾搜救队带队官黄柏村进行了视讯通话。那呢，这个黄柏村就是我们画面上这一位。那呢，他其实非常特别，因为他在这个2011年311东日本大地震的时候，也有前往日本去进行这个救援的这个行动。对，那日本的台湾交流协会再次看到这个黄队长出现，他们觉得非常的感动。他们就说啊，相信这次台湾派出的队伍在黄队长的带领之下，一定可以带给这个灾区民众带来希望。那边有没有天气很冷？有没有很冷？现在是0度，现在是0度。那你们穿的够不够呢？请总统放心，我们都有带足够的衣物来。昨天晚上是零下4度，好辛苦，好辛苦。明天将近5点多是零下2度。我们在921震灾的时候，土耳其是第一个这个搜救队到台湾来帮忙的。我们这一次也是第一个时间去哦，我觉得蛮好的，就是20几年前人家帮助我们，我们这一次有机会帮助人家，我觉得是蛮好的。是的。所以我们也是非常感谢土耳其当初在921大地震的时候来协助我们。那今年我们有这个能力的可以回馈的话，我们是带着一个感激又兴奋的心情来工作。那我们这一次整个动员出勤的规模是有史以来最庞大的。是。这个也非常感谢我们就是从总统还有各级长官的一个支持，让我们这一次也有回馈国际社会的这个部分。你们要注意自己的安全哦。是。这个在出国之前，那个部长就特别叮咛了，我们一定要严格来遵守，要安全的回来。哇，刚刚听到黄队长说，这个土耳其现在温度是0度，让人家觉得哇，他们真的很辛苦。对，那这一次呢，台湾总共派出了2支的搜救队伍到土耳其当地，其中除了搜救队员之外，当然也有搜救犬啦。这一次呢，总共有5只搜救犬是到了土耳其当地。那大家现在画面上看到的这一只呢，是国家搜救队里面唯一一只米克斯搜救犬，它叫做阿兰。那它的执勤身影呢，现在也曝光了，只见了它在瓦砾堆里面就非常认真的闻找。那他的领犬员有分享，就说阿兰他在执勤完之后，可能因为真的太累了，所以当他在休息睡觉的时候，还一度睡到打呼，甚至还被自己的打呼声给吓醒。画面曝光也让人觉得更加的心疼。搜救犬在断垣残壁中来回搜索，利用敏锐的嗅觉寻找生命迹象。土耳其地震爆发后，台湾的汪汪队立刻出动。画面中的阿兰是国家搜救队里唯一的米克斯，拥有 PRO 级的探查能力，执勤时严肃又专业，私底下却超级呆萌。领犬员向桃园搜救团队爆料，阿兰疑似太累了，下班睡觉时发出巨大打呼声，意外吓醒自己。阿兰还露出憨憨的表情，不知道发生什么事。This is me. I'm Alan. I have a great buddy. He's my favorite human. We often play many kinds of games together. Some of the games are a bit difficult, but I think they're all very fun. 根据外交部统计，
全亚洲只有9只搜救犬通过联合国国际救援组织 IRO 认证，其中有6只就来自台湾。这次挺进土耳其救援的阿兰就是其中之一，是获得联合国征召支援救灾的普洛奇搜救犬。Once we went to Hualien, things felt different. 阿兰曾参与过花莲大地震和台南大地震等搜索工作，是这支台湾汪汪队中最有实战经验的搜救犬。期待他能带领汪汪队立大功，救出更多生还者。看完阿兰呢，我们来看另外一位小小英雄，他叫做 Sato， 他呢也是第一批到达土耳其的这个搜救犬。那其实呢，他们在将近20个小时的飞行呢，其实都待在货舱里面。当初呢，这个事件曝光之后，大家还担心说会不会影响到他们的状态。不过没有想到呢，其实 Sato 他非常的厉害哦，他们呢在灾后的50小时就成功救出了1名受灾者。然后呢，就有网友就发现啊，Sato 怎么没穿鞋子呢？他们就担心说这样子会不会踩到一些瓦砾啊，脚会不会受伤？但是呢，这个现在有内行人士也出来给出答案喽。好，3次，指挥动3呼叫。根据《镜周刊》报道，台北市搜救队在土耳其时间8日上午，利用搜救犬执行搜索任务时，Sato在一处瓦砾堆边发出响亮的吠叫声，立刻燃起搜救人员的希望。对搜救犬吠叫的位置进行标记，展开器材搜索定位。不过，也有眼尖网友发现，Sato并没有穿鞋，担心他在灾区搜索会不小心受伤。对此，有内行人士指出，国际搜救犬组织并没有强制要求搜救犬要穿鞋子，一般都是交由现场的领犬员判断，并掌握该区的危险地点。因为让狗狗穿鞋可能会对它造成压力，狗狗长时间穿鞋也会因为无法散热造成体温升高，加上无法用爪子抓牢地面，反而会增加它们意外受伤的几率。看完了 Sato 跟阿兰，我们来看看他们的同伴，也是搜救犬的 Emma。Emma 呢，她现在是在桃园整装待命当中。但是呢，这张照片曝光之后，居然引来了一些负评，怎么回事呢？因为当时 Emma 她嘴巴里面她是咬这个鸡腿玩具，那她是在旁边待命嘛，就目送 Sato 他们前往土耳其去执勤。可是没想到照片曝光之后，就有人觉得说，你怎么可以在这里咬着鸡腿玩具呢？这样观感不佳。那对此呢 ，Emma 的领犬员也特别解释为什么还会在现场让 Emma 咬玩具的原因。台湾派出2批搜救队到土耳其协助救灾，其中一只搜救犬 Emma 着装完毕，留在桃园待命。当时她嘴巴里面咬着鸡腿玩具，坐在原地目送伙伴前往土耳其执勤，却引来部分的声音批评，说观感不佳。对此 ，Emma 的领犬员爸爸在脸书上发文表示，当天早上他带着 Emma 出门训练到下午6点，就接获到可能要支援的消息。他塞车开了1个半小时，载着 Emma 回到队上。下车之后又要面对10个人的围观跟拍照，对于狗狗来说，体力跟精神都已经有一定程度的消耗，才会尽力的想要帮 Emma 解除压力，让她咬着玩具。领犬员说：“如果你要我改，我不会改，因为她的心情是我最重视的。”而领犬员爸爸的霸气宣言贴出来之后，也吸引了超过10000人按赞支持。许多网友纷纷留言表示说：“观感不佳的人闭嘴吧！搜救犬在卖命的时候，你在做什么呢？”真的，这些搜救犬真的是非常的辛苦，包括搜救员呢，他们现在都在低温的环境下面呢，在土耳其努力的去寻找一些生还者。另外，我们带大家来看到的是，这是位处于土耳其南部边界处的一个台湾中心，他们在地震发生之后呢，也成为了一些灾民的一些庇护地。那呢，这个台湾中心的执行长的裘振宇呢，他在昨天晚间赶回了台湾，他希望可以找到合法的方法，让物资可以带回去土耳其。老师跟我们谈一下，说这次回来主要的目的是什么？就是说，因为现在整个哈泰省遗憾的是安塔克亚没有水没有电，然后基础设施在短的6个月到1年之间，大概也会恢复。台湾中心接下来要怎么营运？那我也很诚诚跟各位讲，有能力有钱的其实都已经逃离哈泰了，走不动的都留下来。就跟11年前叙利亚内战一模一样，
有钱的第一时间都逃出叙利亚，没钱的都还留在叙利亚。现在在雷伊汉的是，台湾中心是唯一的一个机构还免费提供食物、电源，还有水源的地方。那台湾中心接下来怎么走？因为我之前的新闻报道我已经说过了，联合国的整套系统。UN 的 official agency 都撤离了哈泰，他们不在哈泰做，今年的所有计划全部取消。土耳其的紧急救难总署阿法，因为他们总部大楼也倒了，也撤出了哈泰。所以说，如果台湾中心要继续下去，我们怎么做？等于说，现在台湾中心在某种程度上就跟孤岛一样，因为没有水没有电。到前几天我们也才发现，我们挖的地下水井，因为地层剧烈的变动，水井也坏了。意思是说，水现在是因为整个水系统坏掉，自来水系统坏掉，然后井也不 work。所以说，我们这次回来就是要跟台湾的团队，如何从过去的9·11的经验，把台湾中心现在这个孤岛之后，能够变成能源自给自足，在水源也能够自给自足的放下去，然后继续的服务难民，继续服务当地的居民。土耳其强震之后呢，台湾的卫福部在7日也开设了土耳其赈灾专案的捐款专户。那么今天上午呢，卫福部就有公布了，2天下来我们累计捐赠了8148笔，而且是超过新台币8353万元的捐款。哇，真的很多，台湾人真的很有爱心哦。对，那我们现在呢就帮大家整理出来了，如果你想要捐款的话，有哪些管道？首先我们看到金融机构的话有3个，就是台湾银行。那账号其实我们都很贴心的帮大家写上去了，你可以直接截图下来保存。对，那第2个呢，就是金融机构可以临柜汇款，那账号呢，还有这些，它就是这边的资讯都在这里，还有邮政的划拨。那这3个的户名呢，记得都要写上是卫生福利部的赈灾专户。对，给大家截图时间1、2、3。好，那另外呢，还有其他的捐款管道吗？对，因为为了让大家方便捐款呢，今天上午8点开始呢，也增加了4大超商的管道可以捐款，包括 7-Eleven、全家、莱尔富还有 OK。你只要去到这几个超商呢，他们的这个 iPhone 啊，一些机器按一按呢，其实都可以捐款，非常的方便。对，只要选择卫福部土耳其赈灾专案，就可以及时的捐款了。哇，真的是非常方便哦。没错。那其实呢，这一次根据官方统计，目前土耳其的地震在土耳其跟叙利亚当地已经造成了超过2.1万人死亡，而联合国的首批援助也终于抵达了叙利亚境内的反抗军控制区。法新社报道，官员与医护人员表示，目前地震合计罹难人数来到了21051人。现在灾区严寒，除了阻碍救难人员对数以千计的倒塌房舍进行搜救之外，还可能危及更多无容身处和饮用水的灾民性命。另一方面，一名在风之门过境点的官员表示，地震之后，首批救援车队今天稍早已经抵达了反抗军据守的叙利亚西北部，堪称是一项可能拯救人命的进展。因为风之门过境点是联合国唯一一个可以接触平民，而且不用经过叙利亚政府军控制区的通道。联合国秘书长古特瑞斯已经呼吁了安全理事会批准在土耳其和叙利亚之间开放新的人道援助过境点，借此输送援助。